大夫，我这个地方一按就疼，这咋办？不按疼吗？不按不疼。那就别按。姐。啊？你说牛仔裤左下角那个小口袋是干嘛用的？你说它是装钱的吧，它太小。你说它是装饰吧，也不好看呀。你知道是装什么的吗？老公，啊，时间太快了。还行吧，快吗？我不想奔三，还没二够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刚刚唱的什么？你再给我唱一遍。你说的啊。唱。我唱了，你可不许生气啊。男人都喜欢别人。第一，这两样男人都戒不了。第二，这两样多了都伤身。第三，男人喜欢这两样的标准相同，主要看年份。哎呦我的妈！为什么嫁去非洲的女人回来后没人敢要？是因为晒黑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新婚之夜，新郎发现新娘肚皮上纹了一个二维码，于是好奇的拿手机扫了一下。看到结果勃然大怒，一脚把媳妇儿踹下了床，第二天就拉着去民政局离婚了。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我晚上出去喝酒了啊。哎，你正好过来，我问问你，咱家这个床多大？1米8×2米的吧。那咱家要出租的话得多少钱？那一个月至少不得3000。三千？嗯。那要是光出租床呢？哪有这么个租法的，那是没有人这么出租呀。不是，你想干啥呀？我是这么想的，你现在不老是出去喝酒吗？而且有的时候还不回来，我想的是把这个床的一半给租出去，我睡这边，租客睡这边，这样一来呢还有人跟我说说话，二来呢还能给你挣个酒钱，一举两得，你说对吧？哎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哦，没事儿。不对，我刚刚好像听你说你要出去喝酒，你去吧，我写个出租告示，你正好给我贴门。等，你回来，你听岔皮了，谁要出去喝酒，谁以后再喝酒谁是孙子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也就是说说，咱早点休息了。你别笑，老婆，今天我穿的内裤你从哪里买的？在网上搞活动买的。买了几条？买了15条，咋了？还要买吗？哎，别买了，等穿完再买。还穿完？等穿完我小命就没了。咋了？你嫌它不好看呢？再说了，那内裤在里边穿的，又不是在外边穿给人看。再说看也是我看，我都看腻了，你还嫌我个啥？你说的这是啥话？哎，我问你，你这15条花多少钱？9.9，我好不容易抢到的。是不是还包邮啊？那肯定的，不包邮谁要啊？你就没看啥面料的？我看了，青纶棉的。咋了？不舒服呀？哎，舒不舒服咱先不说，关键是它一动它噼里啪啦的起静电呢。是吗？还有这功能？你就当电流。你还能 笑？刚才我回来的时候追公交车，一跑裤裆里噼里啪啦响，火星都冒出来了，人公交车司机停下车拿着灭火器下来的。还有那么夸张啊？夸张，我现在连屁都不敢放，我害怕爆炸，我现在忍着上厕所，脱了裤我才敢放，我害怕崩着人家。哎，对了，你也去买几条穿上啊，咱俩一块炸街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男人在街上看见美女，先看哪里？那别的男人他是先看脸再看胸，我和别的男人不一样。
那你先看哪里？我先看看我老婆在哪里。哎呦，你说一会儿我前夫来，这大半夜的，要是把咱俩给逮着了，是不是不太合适啊？那咋还能用逮呢？我吃你家俩枣，他还至于逮我呀？郝建南，你看啊，平时这个点儿，咱们是不是都该睡了？不，这都啥时候的事儿啊？咱俩啥时候睡过呀？我就直说了吧，今天晚上我就不留你了。你哪天晚上留过我呀？不，老板，你今天说话咋一句一个大霹雳呢？我请您正经的回答我一句，咱俩到底是啥关系？浩建呐，你要是真舍不得走，那等我前夫走了，完了你再回来，行不行？我还回得来吗？不，你今天说话咋净顶？媳妇儿，我的裤衩子。裤衩咋的了？你给我买多少条啊？15条，9.9块，还包邮呢。啊，15条。咋的？嫌不够穿呢？等穿了再买。我要把这15条穿了了，我这小命都得没有了。咋的？嫌它不好看呢？再说了，那裤衩就穿里面的，它又不是穿外面的。你也是穿给我看，我看你都看够了，你还嫌弃啥呀？你说这个啥话呀？你看没看到这是啥料的呀？青纶棉的呀？咋的了？不够舒服吗？你还知道青纶棉呢？今天我撵公交车，没撵上，这裤裆里噼里啪啦的响，都冒烟了。冰面呢？那你就当电疗了呗。再说了，哪有你说的那么邪乎啊？还那么邪乎？你知道公交车司机拿着灭火器下来的？真的啊？哼，我来公司我都不敢放屁，我放屁都上厕所脱了裤子再放，我怕爆炸呀。你这么的，你明天你也买一条，你也穿着，咱俩一起炸街去。哎呦我的妈。哎媳妇儿啊，咱俩没事上医院去检查检查吧。检查啥呀？你看咱俩都结婚3年了，连孩子都没有，咱俩去看咋回事。我没有问题，我不去看。你咋没有问题呢？因为我不是不能生，而我是不想生。为啥不想生啊？为啥不想生你还不知道吗？那女人生完孩子那身材不就变了吗？那你也不能为了身材不生孩子呀，那你这样也太自私了。我跟你说哈，你们男人就没有一个靠谱的。我要是给你生完孩子，咱俩要离婚，我上哪儿找下家去？哎呦我的妈。再说了，你结婚之前也没说让我给你生孩子，你要让我给你生孩子，我还不跟你结呢。不是说好了咱俩结婚的时候你再碰我吗？那我们什么时候结婚？怀孕的时候。哎呦我的妈。